哇，快要煮了，快点加油调味，再加点蚝盐。我听好了哇，再加入万年老干妈。哇，熟了熟了，老板快过来吃呀！来了来了。哇，好香呀！兄弟们来了，香！兄弟们，赶紧完了！兄弟们，今天老表又给我煮了一个秘制的鸡腿啊，这味道闻起来。